三十六寸的面单旅行寝非常适合，就是小朋友或者是说女孩子，说身高1.6米以下这样一个身高去使用的一个寝。这个型号是沙嘎的 SAJ700 系列的 GS 三十六寸系列，正面是云杉的单板，配色板是沙比利，然后出厂是用那个鹿狗的琴弦，非常的漂亮的一款琴。然后这个乌木的纸板，然后我们听一下这个琴的音色一会儿。录音采用 OPPO 手机这个前置摄像头直录，我们来听一下这个琴的空弦音。共振效果非常好，分解和弦，扫弦。